沈腾，你过来呀！盘点路人偶遇明星名场面。这谁呀？这么能装？我靠，整这么多人，他对社会有什么贡献吗？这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能嘚瑟。哇！杰伦，周杰伦啊！周杰伦，周杰伦！好帅啊，杨哥！滚！你好，你好，刚才是我跟你通的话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麻烦您了。嗯，不客气。你长得特别像那个皇后娘娘，是吧？都说我像。王二毛，你明天也限号，你明天也限号。谁？谁都不知道在这儿拍。所有人这都认识您，真的吗？大爷，您知道我是谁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那就尴尬。你这搞什么呢？啊，搞笑的，搞笑的。说的时候可以拿下。他长得像张艺兴。我就是张艺兴。小心车，往里走。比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再大声说一遍。比电视上还帅。哦，我没听见。比电视上还不要脸皮。这不是凤凰传奇吗？呀，是不是 ？Surprise！ 你们这是梗啊！你们喜欢听你唱歌了？能。哎，帅哥，帅哥，过来帮我搞张翔。你没逼住。哎，这个，帮我凤凰。不是，我不是凤凰传奇，不是。哎，来，看我。不是凤凰传奇。哈哈哈哈哈！让我不停琢磨。希望你在香港成名度大步的上升。好的，好的。你的戏太好了，你个流氓演的太像了。所有的戏我都看过。太帅，真是。惩罚是不是惩罚？征服，征服，对对对，征服。I know you。啊哈。马冬梅。哦哦。马冬是吗？马总什么？马什么梅？你好 ，Hello。马丽。对，马丽妹。你好，哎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妈呀，这你还有挪威粉丝啊？我开玩笑，我们走向国际了，好吗？哇哦！我叫马思纯。你下了啊？我下了。那你下了，那我得告诉一下你，我是谁啊？你谁？我邓超。你怎么会开出租车？可以给你们拍照吗？可以给你们拍照吗？回龙湾，你找不到吗？我的哥，不好意思啊，不会啊，切过来啊，超哥，真的是邓超，真的是我，大哥，我酒都醒了，我酒都醒了，啊，五环，比六环，小野。